管吗？这个是多多哎。哦，这么好，又鸡腿吃，又多多喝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个乐高等着玩。真的，这是我小时候想都不想的、不敢想的生活。我想要喝吸管吗？你要吸管吗？你要用那个干杯了。咕噜咕噜咕噜。那你要等妈妈拿找一个长的吸管给你。最近是买足侪养乐多一款的吸管，那个小孩爱喝多多，果然肉跟饭里面，我还是会选择饭。统一多多。你还要吃哦？还有哎、你不是不喝了、快要喝完了，更加两个也喝就好了吧？等下怕消化，因为这块不要，这块吃吃吧。吃太多没办法消化。你无多消化，卫生就艰苦。真的啊。